南基南区立新溪这带阁真臭，民众讲是已经有将近二十冬的时间，到即马拢无解决。南区居民对此是真生气，南基议员朱立金是现场会勘，要求南市政府水利局必须赶紧改善。台南市南区立新溪为德溪的上游，虽然德溪伫环境整治以及湿地水浸抢了后，溪水的深度已经大大来改善。但是立新溪也是严重并发出着臭味，让沿岸的居民真无奈。上午台南市议员周丽金现场会勘，要求台南市政府水利局紧速改善。下游日新溪的部分淤泥严重，还有脏乱不堪。希望我们市府能用心的解决，不要让一道河流变成两个世界，让市民觉得说，怎么一个台南市变成这个样子？所以希望我们台南市能用心的解决我们这一二十年来日新溪附近居民的一些困扰。当地居民赖志洲表示，立新溪位置又过恶臭，浸水只做一半，立新溪已经臭了一二十冬，到现在并无来解决。难道南区的居民是宜定的公民？味道有的没有的，还是说你们在挖淤泥这些东西，是不是都可以持可以持续去进行？哎，不是只有稀释嘛，你还是要去挖土去处理掉，不然你看小朋友，连小朋友的大朋友都不敢在这边读书了，每天要走这边挖土，没办法解决。但至少可以排除吧，暂时稀释最有方法。我知道也是稀释啊，那不能双重进行吗？你挖完，水没有干净，你水土还是脏啊。但是你还是要让我们保持五六七年的时间，都快影响到小朋友上课了。台南市南区开南里里长刘坤仔指出，希望市政府会当持续争取到经费，整治到立新溪下游的水质，清除到下游的危机，摆脱到溪水恶臭的恶梦，打造清水的城市。你若是长时间你无加清。因為外海的水，伊阁挂袂过来，入来到遮塘，拖遮拖啊污泥出来。你所以伊遮啊土，长时间伊就积伫遮。积伫遮的时候，你就变成讲，受害的就是拢遮附近遮居民啊，好，尤其伫这方面好，伫遮还阁对囡仔影响还阁较袂遐好啊，吼。还是希望讲，咱水利局这边会当考虑讲，要安怎去疏浚。台南市政府水利局总工程师署长邱千燕表示，立刻第二期水井厂完成了后，会明显的改善，再来会随着污水系统的兴建，会彻底解决到臭味的问题。有跟环保署这边有合作。也要争取第二期的水电厂。那第二期的水电厂初步的设计费2000万的部分，将近2000万的部分已经争取到了，那已经有设计的成果出来了。那我们设计的总经费二期的水电厂大概是4.16亿左右。那我们明年的话，我们会跟环保署来争取这一笔工程的经费。顺利的话，我们会协调周边的，会办个说明会，然后让民众来参与一下，知道我们目前的进度大概是怎么样。那因为还有个用地的问题要处理，那处理完之后，相信明年应该会有机会来开工。那开工之后完成，大概就可以把这30,000吨没有处理的污水的部分整个把它处理完。那下游我们日新溪的部分，相信在处理完之后水质会大大的来改善了。台南市议员周丽金要求台南市政府。解决到臭味的问题，由按爱来治本，速度更加爱赶紧到明年中，爱护居民有感。记者陈嘉欣南区采访报道。